香的祭。这时候我们来看一段圣经，在诗篇40篇第1节到11节，诗篇41到11节，在和本圣经686页，其他版本请看荧幕。诗篇40篇，翻到我来念。我曾耐性等候耶和华，他垂听我的呼求，他从祸坑里，从淤泥中把我拉上来，使我的脚立在磐石上，使我脚步稳当。他使我口唱新歌，就是赞美我们神的话。许多人必看见而惧怕，并要倚靠耶和华。那倚靠耶和华，不理会狂傲和偏向虚假之辈的，这人变为有福。耶和华我的神啊，你所行的奇事，并你向我们所怀的意念甚多，不能向你陈明。若要陈明，其事不可胜数。祭物和礼物你不喜悦，你已经开通我的耳朵，燔祭和赎罪祭归你所要。那时我说：看啊，我来了，我的事在经卷上已经记载了。我的神啊，我乐意照你的旨意行，你的律法在我心里。我在大会中宣传公义的佳音，我必不止住我的嘴唇。耶和华，这是你所知道的，我未曾把你的公义藏在心里，我已陈明你的信实和你的救恩。我在大会中未曾隐瞒你的慈爱和诚实。耶和华，求你不要向我止住你的慈悲，愿你的慈爱和诚实常常保佑我。以上。今天我们的讲道是我们本堂许陈凯传道为我们讲道，他讲道的题目叫甘心乐意，甘心乐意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全能父神，我们感谢你，在过去的日子里面，使我们站立在你的恩典当中。如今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要再一次领受你的话语，求你的话语再一次让我们的心灵，让我们的身心灵都得到满足。愿你帮助我们每位弟兄姐妹都听你的话语，都明白。我们这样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各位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最近天气变化比较大，有一波一波的寒流。看着气象报告，好像下个礼拜又有一波寒流。在这寒流变来的时候，我们大家都会穿起很暖和的衣服，我们都会去保暖。可是还是免不了，我们还是会有人会感冒，会发烧。在过去这几个礼拜，我家里面的小孩、大人就陆陆续续的感冒。这样的感冒也有一个时间，我们在这个时间里面，我们就在等待着这个感冒什么时候能够好。小孩子好了换大人，大人好了是不是能够完全的康复？我们就要去挂号看医生，吃药，等待整个身体的不舒服逐渐的恢复健康，到逐渐的恢复到有体力。这是要经过一定的一个过程，需要一定的时间。但是我确信生病感冒，我们到最后一定都会康复。不过当我们遇到困境的时候，我们能不能也有那样的一个盼望？我们能不能在我们遇到困境的时候，我们跟上帝之间的关系到底是如何呢？我们在遇到困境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都能够明白了解上帝的心意和上帝的如何带领呢？在1月12号的新眼光里面，同样也是今天的这段经文，它用等待做一个主题，它里面描写着等待的过程。很有趣的是，在旧约时代里面，以色列百姓常常有等待，也常常忘记等待。民数记9章17到18节里面记载着以色列百姓出埃及的时候，在出埃及的时候，在那个路上，当时他们将上帝的圣幕
会幕给建立的设立的那一天开始，就有一片云彩覆盖在上面。在晚上的时候，这片云彩看起来像是一个火。云彩上升的时候，以色列人就拔营启程往前走；云彩下降的时候，他们就在那边扎营。经文里面描写着说，云彩停在圣幕上面多久，他们就留在原地多久。这是需要一段时间的一个等候。就如同今天的这篇作者一样，这篇作者他经历了一段几乎绝望的一种情景，然后他发觉了，他等待，而且他在等待，他一开始就说：“我曾耐心等候，我曾耐心等候。”他知道他需要有耐心来等候，而且他表现出对神的一个依靠，以及对于未来有一个很大的一个盼望。第一节、第二节这样说：“我曾耐心等候耶和华，他垂听我的呼求，他垂听我的祷告，他从祸坑里、从淤泥中把我拉上来，使我脚立在磐石上，使我脚步稳当。”诗人再一次的表明，在他过去的日子里，有一段令他印象深刻的经历。他用“我曾耐心等候”来表现出他那种等待当中他的那种情绪。从诗人不断的诉说自己陷入在四面受敌的那种困境当中的时候，他无法用自己的力量来脱离那个困境。前年88水灾的时候，我记得我跟陈牧师一起到林边去救灾的时候，我们看见他整个林边被淹没，而当中最多的就是淤泥，也就是泥巴。我记得有一天我们结束打扫之后，经过一个空地，我就很想要说，那块地到底泥巴踩下去有多深？我就用一只脚踩下去，发觉还蛮深的。我要拔起来的时候，我无法拔起来，需要旁边的人协助我，给我一个力量，我才能脱离。试想，我只有一只脚就陷进去的时候，就如此困难的要把它脱离出来。如果是整个人陷在那种淤泥当中的情况，我想我们也是很困难要脱离。这样困难脱离，我们无法靠自己的一个力量，我们只有转向上帝。所以诗人他转向上帝，他用一个坚定的态度、很耐心的表现，他定睛在上帝。上帝垂听了诗人的呼求，听到了他的祈求，他就伸手拯救他脱离困境。脱离困境之后，诗人一个很深很深的一个感受是，他的脚坚定的站立在一个磐石上，不再让脚踩在那个淤泥之中，脚并没有悬在那里。从今以后，他不再是踩在泥巴里面，他反而是完全的站立，而且他一步一步向前走的时候，他都在经历与上帝的一个带领的当中。在过去的这些日子里面，我们是否也有耐心的在等候呢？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其实我们随时都在等候，我们都在等候某一个困境当中，我们能够脱离。在2008年金融风暴之后，我们在等待着经济的一个恢复。放无薪假的人在等待我何时可以结束。在大环境里面，我们在等待中国何时将瞄准我们的飞弹给撤除掉。在与人发生冲突的时候，我们在等待谁来判定谁对谁错。我们在等待我们如何跟人来和好这个人际的关系的修复。大多数的时候，我们会没有耐心，我们会按照自己过去的一种经验，还是我们拥有的能力去解决这些问题。但是却有更多的状况不是我们所能掌握的。在那个时候，我们就像是掉在泥巴中的人，我们就会开始抱怨埋怨说，上帝啊，你为何不帮助我？上帝啊，你为何不听我的祷告，听我的呼求？可是我们却忘记，在我们陷入困境的这样的一个时刻当中，我们是要转向上帝。在转向上帝这个过程里面，这个时刻对我们来讲是一个挑战，
因为我们会面对许多的艰难的事情。这正是上帝要我们去学习如何忍耐、等待的一个功课。但是这也是恩典赏赐的一个时刻。上帝让我们遇到某一项困难的时候，让我们面对某一个困境的时候，他就要赏赐给我们某种的能力。回顾过去的日子，我们每个人可以想一想，其实上帝已经将许多的恩典放在我们当中。我们是否有看见上帝使我们脱离困境呢？还是我们只是单单的看在自己的身上？不论是高兴欢喜的事情，还是哀伤悲痛的事情，上帝已经将我们救离那个淤泥之中。我们的脚其实早已站立在那个坚固的磐石上面了。我们更应该有信心的来向前迈进。诗人的信心就从第3节、第4节里面这样表达出来。他说：“他使我口唱新歌，就是赞美我们神的话。许多人必看见而惧怕，要依靠耶和华。那依靠耶和华，不理会狂傲与偏向虚假之辈，这人变为有福了。”加尔文从这段经文里面，他提醒我们要对上帝的一个认知有一个3部曲，就是看见、惧怕、依靠。当我们看见之后，上帝的能力的彰显之后，可能我们心里面会有一些害怕。我们这个害怕并不是真正的害怕，而是这个害怕会让我们回转向于上帝，然后全心的顺服在上帝的里面。我们会全心顺服依靠，因为这样子，诗人用唱新歌颂扬赞美上帝的一个方式，四处向人宣扬上帝的伟大和奇妙。当他在宣扬的时候，有人会觉得哪有可能？他们会开始害怕。在经文里面描写的这个惧怕，并不是真正的害怕，而是一个敬畏上帝，愿意相信倚靠上帝。当诗人陷入在满是淤泥中间的这个祸坑的里面的时候，无论其他的人如何用鼓励的话来告诉他或建议他的时候，他可能都听不下去。但是唯有他真实的体验到上帝拯救的恩典的时候，临到他的时候，像一股看不见的绳子把他从那个淤泥当中拉上来的时候，他心中所领受到那种恩典，他感动到用口中所唱出的新歌来表达对上帝的一个感谢。这样的一个感谢的力量会使人敬畏。因此当诗人回过头看的时候，他过去所走过的那些艰辛的路程，他确实明白唯有依靠耶和华上帝的人是可以受到多么大的一个祝福。那我们的信心呢？身处在这个时代，我们所要面对的困难很多。从我们居住的地球里面来看，最近的地球的气候的异常的变化，生态环境的破坏，国家安全的问题，社会道德政治的向下沉沦，经济收入的改变，使得我们心里随时随地都有担心与害怕。然后我们就会产生一些现象，有人就开始积极的追逐那名利，被欲望所控制，人与人彼此之间互相利用，互相猜忌。这是我们所面对的一个困境和环境，是我们基督徒所要去看到的。不过我们不要害怕，因为经文已经很确实的告诉我们说，那倚靠耶和华，不理会狂傲和偏向虚假之辈的人，这人变为有福。现代中文译本是这样子写的说，一心信靠上主的人多么幸福啊！他不倾向偶像，也不依附拜假神的人。懂得仰望上帝、数算恩典的人是有福了。通过数算上帝在你我身上的恩典，你我才有继续向前的那种勇气与动力。否则我们会像陷在泥沼当中的人，只看见自己的一个困境，没有看见上帝的恩典。即使上帝早已将你所需要的那个恩典
预备好放在你的面前的时候，你看不见这些恩典有用吗？那么我们要如何才能看见这样的恩典呢？诗人给了我们一个盼望：耶和华啊，我的神，你所行的奇事，并你向我们所怀的意念甚多，不能向你成名。若要成名，其事不可数。诗人的盼望在这边已经很清楚地告诉我们，上帝早已为我们预备这么多。诗人也知道，祭物和礼物是上帝所不喜悦的。上帝给的诗人是什么？你已开通我的耳朵，燔祭和赎罪祭非你所要。在当时的人为了感谢上帝，他们是用献祭的方式。在利未记里面的记载，献祭有5种，有燔祭、素祭、平安祭、赎罪祭和赎愆祭。燔祭就是用燃烧的方式，也就是将要献给耶和华的东西焚烧成为一个馨香的一个火祭，象征着敬拜和你的祷告随着这馨香的火祭上达到上帝的面前。有钱的人可以献上没有残疾的公牛、公绵羊或者是公山羊，没有钱的可以献上一只鸟。然而赎罪祭是因为人犯了那种罪过，可能是一个无心的罪过，而愿意承认那个错误，悔改离开罪恶，他就可以献上赎罪祭。其实上帝所喜爱的献祭，并不是在乎所献的那个物品的贵重，不是公牛或鸽子，而是在乎献祭人的内心是否心甘情愿的献上为祭。弥迦书6章6到7节里面也这样说过：我朝见耶和华，在至高神的面前跪拜，当献上什么呢？岂可献1岁的公牛为燔祭？耶和华岂喜悦千千的公羊或万万的油河吗？在旧约里的先知多次的责备这些人滥用献祭的事情，因为这些人献祭的人，他并不是因为想要降低他自己的所犯的那些罪，而是想用祭物来贿赂神，忽略了内心对上帝真正的顺服。所以在这边，诗人清楚地表达，说出他耐心等候上帝，抓住上帝应许的秘诀是：不靠着任何的献祭，不靠着任何的礼物，而是单单用耳朵聆听上帝的话语，是单单用耳朵聆听上帝的话语。上帝的话语就是关键，在看似毫无盼望的时候，带给诗人一线生机。上帝慈爱地带领着我们每位弟兄姐妹，他所带给我们的盼望是持续不断地看顾他所疼爱的我们的每一位，在每一个欢喜快乐或艰难困苦的时候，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数算上帝的恩典。在你数算的时候，你就一定能够真实的经历和体会到上帝的同在。在我们的信仰生活里面，上帝给我们的记号与恩典就是从他的话语里面来的。我们要紧紧抓住他的话语，体会到他的信实的时候，即便我们从家庭里面、从社会里面、从国家里面、从环境里面陷入了一个看似绝望的一个困境，或者掉入那泥沼深坑的时候，我们依然有盼望，可以等候上帝拯救的到来。我们如何明白了解上帝这样的拯救救恩呢？诗人的回应在第7、第8节里面，他很清楚地告诉我们说：那时我说，看啊，我来了，我的事在经卷上已经记载。我的神啊，我乐意照你的旨意行，你的律法在我的心里。诗人清楚明白上帝的话语是成为他的帮助，所以诗人他这样子回答说：我多么乐意遵行你的旨意，把你的教训谨记在我的心里面。蒙受上帝恩典与祝福的人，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要去宣扬这样的一个拯救的福音。这个拯救的福音不是只有讲一次，而是要不断地一直去宣扬。
不是将这样拯救的一个福音自己拥有而已，而是要常常宣讲上帝的一个信实与上帝给予你的帮助。在各式各样的聚会当中，要将上帝那种信实、永不改变的爱给显明出来。诗人最后更大声的宣告说：“上帝啊，我知道你永远不收回你对我的慈爱，你信实不变的爱始终支持着我们。”当我们看见上帝的恩典与记号的时候，我们要积极的去把它抓住，并且向人诉说上帝信实不变的一个慈爱。这是诗人一个很深刻的一个信仰的经历的一个体会。诗人从各样的困境当中，或者是阻碍里面，在等候上帝的带领。他内心一定充满着各样的挣扎，与他要不要信靠的这种挑战。当他落在难以自拔的这种陷阱和困境当中的时候，上帝的应许是他唯一的亮光与拯救。这也是诗人确确实实去体验到的一个恩典。他过着对上帝话语的信赖，他确实抓住了上帝的话语，如今他就成为一个拯救的一个记号。诗人他自己很清楚的明白，他靠着自己的能力，人无法救自己，反而会越陷越深。即便是其他的人，或是有人给他一个工具，都没有办法与上帝的救恩来相比。诗人的确信与宣告是一种邀请你我共同进入上帝这种应许的救恩，来领受那个永远不变的一个慈爱。这个慈爱在我们新的一年里面，我们应该来学习诗人这种耐心的等候，以及对上帝的一个信心，对未来有盼望。我们更要落实对上帝的一个回应。诗人的回应是：我多么乐意遵行你的旨意，把你的教训藏在我的心里面，而且在各种聚会当中不断的宣扬他那个信实与帮助。迦南教会的意象，我相信大家都很清楚，而且很耳熟能详，就是我们对内是一个祷告的教会，对外是一个宣教的教会。但是这个意象我们还未达成。你知道教会为了这个意象有哪些行动，或有哪些聚会吗？从祷告里面来说，在1月2号的周报第10页，我们将今年2011年的祷告呈现了一个多元化的一个安排。在这多元化的安排里面，你愿意将时间分别出来，用祷告与上帝建立更亲密的关系吗？在教育部，在未来这一年要推动金句100句，你愿意花更多的时间来读上帝的话语吗？在侍奉部、传道部、崇拜部里面，在协会志工队里面，也有各项的服事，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奉献自己来参与教会的一项服事吗？拯救的恩典一直在我们的周围，上帝没有因为人的软弱而完全的弃绝人，上帝仍然通过基督里在赐给我们每一个人无条件的那种救赎的恩典。上帝会用文字、用声音、用图像，让我们去体会、经验到上帝的恩典。我们是否甘心乐意的等候、相信、盼望上帝的带领呢？我们明白了解生命中的祝福之后，我们要清楚知道自己身为一个基督徒的使命，而且要将上帝永不改变的爱跟需要的人一起来分享。今年我们要在我们个人的生活里面落实迦南文化。在这几个礼拜里面，牧师不断的提醒我们，这个迦南文化就是真诚、感恩、给予、和睦、创新。这个文化并不是一个新的开始，而是原本就在我们当中
提醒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，我们应该在我们的生活里面去落实。盼望在新的一年里面，我们也可以一起来学习，认真读上帝的话语，在祷告中与上帝建立亲密的关系，在服事里宣扬上帝信实不变的爱，我们必能够不断的经验到上帝的恩典，领受新的祝福。如此一来，我们可以用迦南文化来塑造我们的生命，使我们在各样的事情上荣耀上帝的名。如同诗人所说的：“我未曾把你的公义藏在心里，我已陈明你的信实和救恩。”我们一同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你借由诗人所陈述的，让我们明白到，在我们遇到困境的时候，我们不是单单只靠着自己，或者是用自己的方式来解决，而是要回转归向你，而是要领受到你的救恩。让我们每个人在过去的日子里面，我们再一次的回顾，去数算我们所领受到的这些恩典。我们也要将你这样的恩典传扬出去。求你帮助我们每位弟兄姐妹，在未来的一年里，能够落实教会所推行的迦南文化，让我们每个人都能够在祷告中与你相遇，在读经当中看见你救恩的记号，在服事当中宣扬你那信实不变的爱。愿你帮助我们，我们要用主你所教导我们的主祷文同心来祷告说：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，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